上周咱们讲到这个 fin，就是服务消费者 fin，对吧？哎，我们已经解决了几个问题了。我们说这个微服务架构啊，是一种编程思想，对吧？开发呢是用的是分布式系统开发的方式，最重要解决四个问题：这么多服务，客户端如何访问？这么多服务如何管理？服务与服务之间如何通信？服务挂了怎么办？是不是要解决四大问题啊？那么在之前的课程当中呢，咱们服务注册与发现。能帮我们实现这个，哎，管理，这个服务提供者与服务消费者就实现了我们的服务与服务之间如何通信，对不对？哎，今天你看，熔断器防止服务雪崩，就帮我们实现什么呀？服务挂了怎么办？是这意思吧？哎，我们了解一下啊，这个熔断器 在微服务架构中呢，根据业务来拆分成一个个服务，每个服务里的服务呢，都是可以个独立运行的项目。服务与服务之间呢，可以通过 RPC 的方式相互调用。我们之前用的是 HTTP 的方式，对吧？哎，因为这个方式有两种，一种是同步通信，一种是异步通信。同步通信又分两种，一种是 HTTP 通信，一种是 RPC 通信，是这意思吧？在这里举例子啊，叫 RPC。我们在 Spring Cloud 当中呢，可以使用 REST Template 加 Load Balance Client 和 Fin 来调用，是不是这两个就实现了这个调用啊？哎，但它两个人呢，都是基于谁啊？Apache HTTP Client 知道吧？啊，它们底层都是 Apache HTTP Client。那么，为了保证其高可用，单个服务通常会集群部署。由于网络原因或自身原因，因为这个网络是不可靠的，总是说这句话对吧？啊，网络是不可靠的啊，服务并不能保证100%可用。如果单个服务出现问题，调用这个服务就会出现线程阻塞。此时若有大量请求涌入，Servlet 容器的线程资源会被消耗完毕。导致服务器瘫痪，也就是说，Servlet 当中不能积压太多的什么请求在那个地方，对不对？因为导致它什么呀？直接宕机啊，会有这个东西。那么服务与服务之间呢，有个依赖性，故障会传播。在谈微服务里面说到的什么？这个微服务的什么模式，对不对？是不是有个链式调用模式啊？哎，链式调用就服务与服务之间的依赖性，对吧？哎，故障会传播，会对整个微服务系统造成灾难性的严重后果。这就服务故障的雪崩效应，因为按照之前那种链式调用，A 调 B，B 调 C，是不是这意思啊？那这个 C 挂了以后会怎么样？对，就整个都挂掉了，是不是？整个那条链都挂了，是这意思吧？好，那为了解决这个问题啊，业界提出了这个熔断器模型。那么之前这个熔断器使用的是 Netflix 的 Hystrix 来做我们的熔断器，因为它已经进入维护期了，对不对？所以我们怎么办？哎，咱们走阿里巴巴提供的新方案啊，叫 Sentinel。阿里巴巴在它的 Spring Cloud 阿里巴巴当中开源了一个组件，叫做 Sentinel 组件啊，它也实现了熔断器模式，而且按照我用的感觉来说，比那个 Hystrix 啊还好用一些，知道吧？还好用一些，功能还强一些。Spring Cloud 呢，对这一组件进行了整合啊，在微服务架构中呢，一个请求需要调用多个服务是非常常见的，比如这样，我们这个这么多服务。是不是啊？客户端如何访问？哎，A B C D 是不是这么多服务啊？哎，那客户端如何访问呢？浏览器也好，移动端也好，对吧？通过 API 网关去访问它。那么这个服务 A 肯定调用这个服务 A 一，是很正常，对不对？啊，这个链式调用。那较底层的服务如果出现故障，就会导致连锁故障。当对特定的服务的调用不可用达到一个阀值，熔断器就会被打开，也就是这个。请求 A 一的时候，请求不上。就会怎么样？哎，就会打开熔断器。那么这个时候使用的就是 Sentinel fallback 这个东西，将什么呀？返回一个直接结果给到服务 A，而不再继续去调用这个服务 A 一这个服务了。那么这个阀值是什么呢？比如说我请求你10秒拿不到数据结果，对不对？哎，我们就可以打开。比如说它抛异常，抛那个 exception，是不是这意思啊？哎，我们的熔断器就会打开。哎，就这个意思啊。好。那就是说，我们需要自己去手动操作这么一个东西，对吧？那这个什么是 Sentinel 呢？主要来说就是为了实现什么？这个它比这个 Hystrix 多一点东西啊。这个 Hystrix 呢，它主要就是做这个熔断的。它呢，就是说除了熔断降级以外呢，它还有什么呀？系统负载保护啊，这个流量控制。哎，流量控制是不是也是我们之前说的服务？挂了怎么办？对吧？哎，限流是不是流量控制啊？哎，限流，服务降级，
熔断、负载均衡、负载保护，哎，是不是就和之前说的那个一样了呀？对吧？哎，就正好在解决这些问题，所以三体的帮我们解决这些问题。还是那句话啊，咱们自己做微服架构、做框架，是不是也要解决这些问题啊？那么你长期以来开发的东西就是在做这个啊。Sentinel 呢，它比较这个值得信任的一点呢，就是 Sentinel 承接了阿里巴巴近10年的双十一大促流量的核心场景，比如秒杀。你要知道啊，Sentinel 等于是在阿里巴巴当中用了10年了，等于这个意思。双十一呢，都由这个东西来扛，你就明白它有多强了，对不对？我跟你说，这个全世界范围内真要讲流量的话，对吧？就中国的流量是让全球人民颤抖的，那么有阿里这么大的一个厂商在后面撑着，是不是啊？我们还怕什么呢？啊，其他就没有什么特别要说的啊，其他没有什么特别要说的，直接就使用不就完了吗？啊，是什么？为什么？已经搞定了，对吧？思维三部曲啊，是什么？为什么？下面就是怎么样？怎么用？对不对？用起来很简单，就加个依赖。我们以 Fin 为例啊，因为最终咱们使用的客户端就是什么呀？Fin 啊，咱们以 Fin 为例，好，复制一下。Fin，加多一个依赖，是不是啊？阿里巴巴 Sentinel，哎，把它和阿里巴巴放一起啊，对吧？两人在一块儿，亲密无间，是不是这意思啊？然后加多一个什么？配置这个一定要开啊，这个不开啊，它没用，明白吧？这个不开它没用，是不是加到配置文件里啊？然后写一个实现，咱之前不是写了个接口吗？对不对？咱再写个接口啊，咱们建个 package，名字叫 fallback。我们要 fallback 的是谁啊？Nuggets provider 在这里是不是啊？哎，我们就为它专门写一个 fallback 类。然后咱们去实现这个接口。所以这上面一定要加上什么 component 啊？要把它怎么样注进来啊？一定要把它加上 component，把它注进来。然后这里面返回什么呢？就返回你直接要的结果，不是说这个熔断以后返回直接返回结果嘛，对不对？哎，这里你就直接返回一个结果给到用户就可以了。那么在这里返回什么呢？其实通常咱们会返回一些通用的结果，对不对？哎，比如说什么？哎，你的网络有问题，是不是啊？对吧？哎，请求失败，请检查您的网络，是不是这意思啊？是不是这样？哎，直接给个结果返回给他就可以了啊。当然，你也可以给一些其他特定的结果，对吧？哎，我们根据这个场景来啊，根据场景来。好，然后怎么把它用上呢？很简单，在这个 fin client 里面加上一个什么呀？fallback。这个 fallback 指定的就是这个 nuggets 那个 fallback 点 class 就可以了，对吧？是不是很简单？然后我们试一下，行不行啊？行不行？那就是 fin 是消费者，provider 是提供者，对不对？咱们先跑起来啊，先有服务提供者，先把它运行起来，然后服务消费者运行起来，9092是吧？就 localhost 9092，当时写的是直接是 echo 对不对？啊，不是 echo hi 啊，是 echo。好，是不是能访问啊？没问题。然后这个时候，比如说，provider 怎么样？当掉了，是不是啊？不是服务挂了怎么办嘛，对吧？那就让他怎么样？挂了，是不是啊？哎，这个 provider 就挂了，挂了以后再刷新，请求失败，请检查你的网络，是不是啊？是不是就触发了熔断啊？哎，是不是很简单？哎，这就是什么呀？这就是这个 Sentinel 的啊使用。